为责任我愿收起冒险的激情。重温《哈利波特》，我们发现影片中出现扣分情节大多出自麦格教授。无论你是哪个学院，无意偏袒。作者罗琳将理性这一形象赋予这位女性，同时也赋予她以勇敢冒险著称的师院的院长身份。正是在理性铸造的规则下，勇敢不会演变成混乱，冒险不会演变成事故。要知道，她也曾是师院的学生，也就是在严肃守序的表象下，她也是一位真正的格兰芬多。就像她在大决战时说的 I've always wanted to use that spell. Pier totum locomotor. 当帷幕落下，观众散场，不变的是身为老师的教诲，致马吉史密斯女士，致永远的米勒瓦麦格教授。